谢谢你曾经爱过我，我一辈子都不会忘记。国人，我求你让他幸福，我求你让他变成全世界最幸福的女人，我拜托你。原来你们都有主题的、啊，哇！你们两个穿得很素配，还是你们今天也要结婚呐、啊？哎，你要喝点什么？一起。不是说不准约父亲？哎，我发什么说着了？爸爸，不是我约的、啊，他自己来我酒吧，听到员工在讨论，我怎么知道？我只是来送红包，送完马上离开。不用，你留下来。恭喜你，新娘子，今天好漂亮哦！谢谢。子虚，今天很帅哦！谢谢谢谢。你帮幸福啊，我们会的。还有你，梁子虚，好好对待小米，还有我的干儿子，要不然，你懂的。是，我懂。好了，我们先走了。谢谢你们来，拜拜。我知道我一开始就配不上你，所以我每天每天都在努力想要赶上你。我每天都要提醒自己，不要自卑，要拼命，要让所有人都觉得我配得上你。我想要站在你身边，大声地对所有人说，我是顾佳楠，我爱徐双双。我感谢上天让我遇见你，但我恨自己，因为到头来我还是配不上你，我让我们的一切努力都白费了，对不起，双双，谢谢，谢谢你，谢谢你曾经爱过我。我一辈子都不会忘记，国人，我求你让他幸福，我求你让他变成全世界最幸福的女人，我拜托你，真的。你不要再委屈自己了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一起向前走。你记得这里是哪里吗？我怎么可能忘记？我好像
爱上你了。我们我们我们不能是朋友。